位观众好，我是虞姬太太，欢迎各位与我一起分享娱乐新闻，感谢您的观看与订阅。郑欣宜是个幸运的单亲子女，因为她有过一个爱她胜过一切的母亲。沈殿霞是女儿超过自己的一切，她不想女儿被父母的事情影响，所以她从来没有在女儿面前说过郑少秋的坏话，甚至不反对女儿和两个同父异母的妹妹接触，还让女儿叫关宗华阿姨。多年之后，在沈殿霞的追悼会上，邓光荣质问郑少秋，第一，为什么沈殿霞生前住院他一次都没有去看过？第二，追悼会上很多郑欣宜的叔伯婶婶说以后会照顾他，为什么郑欣宜日后要靠这些叔伯婶婶照顾？他没有爸爸吗？对此，郑少秋的解释是，沈殿霞生病期间，每次有人去探望他，他都要打起精神接待，自己不想沈殿霞辛苦，所以不去看他。至于对女儿这么多年不闻不问，是因为他的婚姻失败，没法照顾女儿，亲友和外界对他作为父亲的责任有所非议，但郑欣宜恰恰看得很开。当父亲在追悼会上被外人质问时，他站出来解围说，追悼会是表达对母亲的追念，不应该被其他是非影响，自己家人明白他的心意就可以了。这番话同时也维护了母亲的体面。2015年《大时代》重播，郑少秋被媒体曝光多年来拍戏、投资、炒股有成，莫甚有4亿元身家，但是他的钱都攥在老婆关京华手里，郑欣宜是一点儿也分不到的。最穷的时候，他的银行户头上只有26块钱，从父亲这里得到的扶助基本为零。而他的青春期高频关键词有两个，一是身材，二是感情。2004年初《我的减肥日记》之前，他曾下力气减过肥，一年暴瘦72斤，结果2年后回加拿大上学，因为失恋和暴饮暴食，又没人督促减肥，他的身材迅速回弹，被修身堂的老板张玉山放弃，丢掉代言。母亲去世之前，他交往了一个老外男友，叫 Mark Ryan， 没有正经工作，以他当时21岁的年纪，动辄上头恋爱脑，没有驾驭财富的能力，确实有可能把钱全部败光。所以沈殿霞在遗嘱里交代，由陈淑芬以及吴姐、沈伟霞管钱，女儿不能擅自动用。除此之外，她还为女儿成立制作公司，拜托了许多亲信来照顾她，并且留了2处不动产归女儿所有。没想到2007年，郑欣宜把加拿大的房产卖掉，套现700多万港币，与张耀荣共同持有占1/3所有权的九龙塘剑桥花园，也被以2000万港元的价格卖掉，加上现金、首饰、人寿保险，总数不菲。不过成了继承人之后，他也想过证明自己，而星二代最直接的变现途径还是当明星。母亲去世的头2年，他最大笔的收入就是来自母亲的工作单位 TVB， 1300块港币一集的《必打自己人》，他拍了100集，入账13万。除此以外，都是配音、杂志广告、旁白广告等小活，月收入不足2万港币，外加每个月2万的生活费，总共4万左右。以香港的消费水平，可能省着点花还凑合够用。但有爆料说，他在母亲去世之后似乎动了歪心思，变卖遗产倒贴男友，不仅沈殿霞的各种首饰不翼而飞，还卖掉保姆车，解雇司机，套现约20万港元，然后拿着钱疯狂购物。曾经有网站把他跟张小慧、袁咏仪、刘嘉玲并列为败家女星，身边的人也直言他入行后的收入连首付都给不起，如果不是还有可挥霍的资产，以他的实际挣钱能力是支撑不了他和男友的庞大开支的。
一直到2014年，郑希怡才学会过日子。这一年4月，她加盟萧定一的娱乐公司，跟张智霖成了同门。签了合约之后，她的收入开始稳定，一个电视广告就可以赚30万。次年，她还开始分享省钱秘籍，买日用品都要先比价，吃饭不再抢着买单，学会跟人 AA 制，助手用公司派的，没事也不出去逛街了。开始搞事业后，2016年的女神帮她拿了我最喜爱的女歌手奖、我最喜爱的歌曲大奖这些重量级奖项，与容祖儿平分秋色。2020年，她跳槽加盟富商林俊月的唱片公司，疫情笼罩下，有全民造星三的导师工作，保障了特殊时期的收入。专注工作之后，他的情绪稳定了很多，说话都有条理了不少，除了对传媒老问6000万，也会很有信心地说自己终于不再是年度歌手，每年就出一首歌。他以前说过，母亲自小教育他要有买砖头的理念，现在他大概能理解了。他曾给妈妈写过一封信，说自己一定会做一个有用的人，现在也兑现了。这13年，靠郑少秋的话，他早就饿死了。至于男朋友，吃穿用度都是他出钱，还不如不靠。最后帮了他的，还是母亲当年给他留下的救命钱。当年帮衬过母亲，现在帮衬他的长辈们，还有及时止损，回归工作，自己养活自己。而他的那个外国男友，两人似乎无疾而终，并没有什么下文。下一段感情就是男闺蜜许廷谦，两人相识超过10年，不少人都觉得他们非常般配，应该早早领证在一起。对此，当事人却是一副打太极的样子，没否认也没承认。然而就在大家期盼郑希怡有个美好爱情的时候，他本人已经跳过了这一步，开始期待小生命的降临。去年年初，郑希怡在社交平台上晒出了一根验孕棒，虽说验孕棒上的内容并未显示她怀孕，但似乎也预示着她正在朝着这样的目标努力。当时有不少网友调侃说，莫不是她想要跟自己的好闺蜜谢婷婷一样，当个未婚妈吗？而在验孕棒之前没多久，她曾在社交平台上晒过自己和一位男生的亲密照片，不少网友都担心她会被骗走母亲的遗产，毕竟当时距离她继承遗产只剩1年左右的时间。不过后来这件事倒也不了了之，她很少在社交平台上发送类似的暗示性的动态。近日34岁的郑希怡出席活动，透露自己从去年年底到现在2个月的时间，急速瘦了18斤。减肥前她的体重高达180斤，现在大约在160斤左右。为了减肥，她特地生酮饮食，而减肥成功也让她有了更好的心态。以前她时不时在直播间痛哭流泪，给人很颓废的感觉，但现在的她变得积极乐观了很多，就算在家自己也会精心化妆，穿上漂亮的衣服打扮自己。她也感慨地说，这样子人会比较开心，终于像个人了，整个人的感觉都和以前不一样了。郑希怡现在是双喜临门，不只是减肥成功，再过2个月她就能继承肥姐的巨额遗产了。据说这笔巨额遗产高达8000万，她即将成为一个又瘦又美的富婆，家里的门槛估计很快就会被求亲者踏破。去年8月，她曾对媒体透露自己恨嫁，希望生儿育女，拥有一个属于自己的小家庭，还说单身超级开心，因为在前面35年的人生中都充满了不安全感，他对家庭的渴望也比一般人更加强烈，但过往的男友都没有给他足够的安全感，那些人不是骗财骗色，
就是误会他有第三者，然后抛弃他一走了之。他的情感之路颇为坎坷，几乎复制了其母的经历，但此后他的情感之路应该会比以前顺畅很多。钱就是他最大的安全感，有了那8000万之后，他应该不会自卑，也不会再像以前一样缺乏安全感了。但相对的，他对另一半的要求也会随之提高，以前交往的那些男友应该再也入不了他的法眼，即使回头找他复合，他应该也不会答应。上月月底，沈殿霞过世14年忌日，郑欣宜一如既往发文怀念母亲，同时他也透露了自己的心声，称很希望有个像母亲一样，不管他做了什么都对他不离不弃的男人。其实他的内心是矛盾的，既希望自己能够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，但又害怕自己会遇到一些不好的人，希望他能够擦亮自己的眼睛，努力辨别，寻找到真正的属于自己的爱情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如果你喜欢雨接太太的视频，欢迎点赞分享视频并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